哪位叫的正规按摩？来示意我一下子，来。我叫的。哎，我叫，别跟我抢。这俩大姐的体格子，这活我可接不了。疼可不好啊，这儿疼不？这是管胃的，这是肾，你有点肾虚啊，多多少少的。这是肝，这是脾，都疼啊。滚一边去！什么玩意儿呢？整刺刺挠挠，明白几个问题？这那的。这是前列腺。要有心机背后的那只猪呢，是什么都不懂。你就跟着我就行啊，来活了。哎，那小子，把你身上零食全给我掏出来，快点的！我跟你说话，听好没？哎呀，站住！非逼我用白鹤亮翅是不？啊！你鸵鸟亮什么翅？拉倒吧，我可不跟你扯了，人家认识咱们。鸵鸟怎么的？鸵鸟，你快点的！哎呦我，哎，再给我摸去！哎，我这一敲我就不是你没有就说没有呗，你拿个锹干什么玩意儿呢？洗个澡怎么了嘛？洗澡多干净啊！别叫了，水温还可以吗？哎呦我去！我错了，行吗？我错了。明天我把嘴用胶水粘上，我不喝水了。哼，你看吧，你看吧啊，你看吧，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天空越黑，星星越亮，我也满身强没能成为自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妈已经3天没有打我了，感觉整个人飘了。努力不膨胀又听话，变成一朵小红花。那这次我来找你行吗？行不行？行啊。好，那你去藏起来吧。我开始倒数了啊，5、4、3、2、1，我要开始找了。整个地球就属你的，人生最可爱，只要靠近一点看，你也心跳超载，像阳光无可取代，融化了天空阴霾，你一笑，我的心亮起来。真的要我抛开心来看看都是你，面对我冷冰冰，像你当甜蜜。原来你的心冷冰冰，像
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。他那个小木屋做好的是准备给龙猫用的，上面那个小桌板对猫咪来说有点小，所以它就只能有身体一部分在上面，所以看着就挺有意思的。